大家好，我小江，有两个靓仔。现在已经上午10点了，跟大家说一下吧。昨天晚上失眠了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情况。我尝试1点多钟睡，结果到天亮都没睡着，这个精神老是紧绷的，怎么都睡不着，也不知道什么情况，而且还感觉到有点闷热。昨天晚上明明只有17度，我还开空调，开到了16度。开到16度之后，身上还出汗。我的天哪，不是什么情况，到了天亮之后才好了，才恢复正常了，然后还饿了，然后那根火腿肠还咬了半根，真的是头次碰到这种情况，是不是昨天吃那条大鱼太补了还是什么原因呢？导致精神特别好，现在的话这个头的话稍微有点昏，但是精神是正常的，就到这个点都还没睡着，而且我前天晚上是没睡够的，昨天晚上居然还有那么有精神，哎呀，我也是服了，哎，算了，收东西去出发，到下一个县城吧，找个地方住着再说吧。从昨天晚上凌晨呢1点多到现在上午10点，一直处于那个闭目养神的状态，就一直没睡着。哇，继续前面借手势吧，还有94公里。哇，哎妈，这里是马铺镇吧，有个小镇呢。哇，这个镇卖电动车还蛮多的，竞争这么内卷。我现在的状态啊，已经不适合跑长途了，这作息都乱了，真的。昨天晚上12点吧，把那个后面那个没吃完的鱼给吃完了，吃完了之后精神好得很，包括我到现在我这个状态都还可以，虽然说没睡，只不过头稍微有点胀，但是精神是正常的。哎，还是在东莞的300块钱的那个空调房啊，哎呀，那个舒服啊，每天都能睡到自然醒，玩手机玩累了，玩到喝睡了再睡。这边质量还贼好，就偶尔会有狗叫放炮啥的。这条路大货车贼多，河南这边的乡镇，看吧，这个弄得还是可以的，因为人口多。马铺大酒店了，马上离开这个镇了。电动车店挺多的，哎，好多老头乐。没想到这条省道还这么多货车。路遥知马力，路就新蓝图。马铺镇嘛，这边摆摊的贼多啊！看这边的环境吧，一条河吧，环境优雅。那个方位在放炮啊，这段时间放炮的贼多。鹿邑县特殊教育学校，特殊教育到底是什么？哎，我只知道东莞好像有个东西叫特殊服务。现在到鹿邑县城吧，一个普通小县城。哇，那前面还有几个景区呢。然后我发现这个地方有个雕像，是谁的雕像？我去看一下。公元2014年9月8日，中国鹿邑赶山边协会赞助，这也是孔子曾数次赴金鹿邑、洛阳等地方拜访老子。孔子、老子，那应该是孔子跟老子吧？那也没说是谁呀、啊。李问，这下面摆放了财神爷、观音菩萨等等。一些小坐像吧，弄得还挺精致的。哇，你看这个财神爷，哇，好喜庆。哇，在这个窝河旁边吧，这条狗。哇，这个小县城这个环境倒是挺不错的。这个鹿邑县城里面全是这种小三轮、老头乐之类的，还在那个棚布的那边有个金鹿商城，这个地方挺热闹的。找个地方吃饭吧，兰州拉面，就吃个兰州拉面吧，吃个炒面之类的，盖饭之类的也可以。
这边有很多东西啊，什么羊杂汤啥的，那个也不适合我。那边师傅在那里弄拉面了，哎，挺齐全的，上面非常齐全，还是这个吃的比较习惯。来了个啥的？牛炒拉面吧。可以。哎，牛炒拉面，一碗小汤。这个座位有点高。吃个炒拉面，牛肉。昨天晚上就是闭目养神的，没事，只要找个地方好好歇一下。面一会儿。哎，这种面比较好吃，圆筒型的。还有半根火腿肠没吃完，全吃掉了。喝点茶。差不多了，汤也喝完了。刚刚在后面吃了一个牛肉炒拉面吧，味道一般吧，发现很多都差不多是这个味道。只要食材新鲜的话，味道还行。继续出发吧，距离前面那个界首市县级市嘛，还有70多公里。这边是鹿邑县城城区了，我这边看起来好新呢，不是？我们等太久了吧？蒙古人拜于秦。蒙古，怎么还有蒙古包啊？来到这里，挺有特色的。Welcome to 鹿邑 again， 欢迎您再来鹿邑啊！2020国道，我靠，武汉的只有400多公里啊！单城界，刚过那个牌子一点点，就进入这个地方了。这应该也还属于河南。这绕路绕到这里来了，我的天哪！这路是真烂。国道在修桥啊，哇，你看那个树吧，快入冬了。我的天哪，庄稼全部收完了，这个路真的是怕了。哎，骑这个小电动什么烂路都走过了。你看吧，那边在修路，从那个后面转过来了。婚姻介绍所，刚那个路真的把我整得怕了，骑得想吐。又来了个乡镇了，这边乡镇都是一个接一个。张家宾馆，哎，那个宾馆条件可以啊，旁边在装修。这边乡镇隔的是真近的，啊，好多乡镇在卖这个老头乐，好像保时捷的造型一样。从那边过来吧，走了好久的小路啊，哇，这边路都快占满了，被这个玉米。前面是国道了，哎，真的是太难了，那边好像在修吧。还好大部分都是水泥路面，比较平整。刚才走了好久的小路啊，又前面又到界首了，走了省道，前面是大路。品质曼城，乐居界首啊，这进入安徽了，路上没看到牌子，因为走了太多小路了啊。前面就进城了，新世纪酒店，这个云水会啊，那个挺高端的。现在时间的话才下午2:30吧，就已经到了界首市了，这个市区了，还是效率挺高的。就前面找一个好一点的宾馆看一下能充电的，
要不就是找一个充电桩附近的酒店。哇，那边也是城区，看吧，很多地方都有汉庭酒店，这个是连锁的吧？这个肯定贵，汉庭酒店一般在150以上。这附近好像也没有充电桩。看看这个城市吧，网微商银行，微商也是比较出名的，做生意的是吧？皖北小镇，这个有一些宾馆啥的，这房屋比较复古吧。皖北小镇，文昌街，这里面建筑好像挺好看的，过去转一下吧。行，看看这个建筑，挺喜庆的。卖东西的贼多，全是卖水果啥的。匠衣女装这边在施工啊，挺吵的。全是这样的，这样的建筑啊，复古建筑吧。怎么挺好看的这个地方，大概这个情况吧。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段还是蛮好的，买东西啥的也方便，是吧？也可以欣赏一下这个建筑。到附近找个小宾馆吧。看看这边的一个住宿价格吧。住了一家宾馆，这好像也不是那么方便充电。这个地方有一家酒店，然后附近两个充电的，就这两个充电的吧。这个现成充电的很少。就后面那个四通宾馆吧，它只有二楼那个小房间是有的，其他楼层都坐满了。然后那个玻璃里面是破的，我没拍。然后隔音的话几乎没有吧，有点吵。幺妹足道，幺妹是四川还是哪里这样叫的？这帮人真的会享受。这里有个曙光酒店，旁边有两个充电桩，只有这个是比较合适的。然后它没什么图片，我还以为深次酒店呢。这个是曙光，这是小区房改的。刚才那个曙光酒店在这里。这边的话卖吃的啥，原来那个充电桩就在那个位置啊，挺近的。鱼冲冲，这个全是交流的，这不行。真的吗？哎呦我的天，这里都能碰到粉丝。太尴尬了。我上次车子坏了也碰到一个美团外卖的。对，在这边有那个众包吧？众包没有，只有专送。只有专送的。结算中，你这地方行。他那个专送是怎么结算的？搞不懂。就是你跑一个月，假如这个月是入职，压半个月工资。然后下个月，比如这个月你收多少房，下个月收多少发工资，反正你半个月来。他是压工资的。对，他是工资不是每天一结的。不是那个众包是的，众包可能一个礼拜，但我们这个吧，这个就是一个要一个月。他是不是要那个什么健康证啊啥的才能接单呢？健康证100块钱。那个我都不知道怎么弄的。你这个很好办了，到那花100块钱才给你办个健康证，然后就是完事了。景区啊，很难。你到处跑也挺好。对，这个精神挺好。对，很多人想跑啊，很多人想跑不敢跑。对呀，又有家庭啊，又有什么呢？就是上老下小的跑。对，要有路费，还要有时间。对。我儿子挺喜欢你的，爱看他晒的视频。他老说，我的爸爸，你跟他这个长得很像。好的。我前两天看你跑到广东去了。你这么快又跑到哪来了？我没有到广东啊。那是那原先说到哪个地方？山东吧。山东。对。有段时间到黑龙江那边，我看你视频了。对，前段时间嘛。太难了，想翻身难了，只能说，现在能小康生活就不错了。对，主要是身体健康就行了。对，没什么毛病就行了，平平安安的是吧？
你这不简单，我看那个对身体也考验。对对，有些人都那个什么半月板呐、啊，什么肺水肿啊啥的，啊。现在换那个车子了。哎呀，这个车子还是个小牌子。他们不是问我这个车子怎么坏了，其实小问题，就是转把里面那个线断掉了。你现在换掉了吗？没有啊，我这个车它是小问题，就那个转把换了一个新转把就好了，就转把里面的线断掉了。遇到一个粉丝啊，走了，送外卖的。按年龄来说，我应该叫他叔叔。那个啥，托了看看视频吗？可惜你没去啊。你没去吗？没有。那他走哪条线？我那个到那去我就往回走了。到可可西都往回走了？没到可可西，你到那去啊。那去哦。对啊，那个是那个海拔最高的一个地级市嘛。他是不是过了那个泡芙兰山地方是吧？泡芙兰山可以了就。盘古拉山都没翻我就回去了。我没往青海走。没往青海。没往青海，上周前呗。充电问题解决了，一楼超市价格，这还有电脑，不过这个电脑是开不了的，我也不需要。灯这样的，有吹风机。这是一楼，就最里面那个房间嘛。我本来想住二楼的，二楼被预定了，一共两层嘛。这个房间98，就刚才粉丝推荐的，他要说这边安静一点，确实这边安静一点，那个文昌街那边太吵了，那个车子嗡嗡响，挺好的。今天骑了94公里吧，今天精神状态还可以，虽然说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着，精神特别好，到现在还不犯困，也不知道什么情况，那个鱼就有那么补吗？搞不懂，可能晚一点会去剪个头发吧。刚才的话又，太尴尬了，到时候不用误会啊。这头发确实长了，越往南了，天气越热。晚一点可能还要冲个凉吧，好像也有好几天没冲，那个衣服拿进来了。现在下午4:40了。我刚才本来想补一下觉，发现还是睡不着。还是主要是这个肚子感觉有点难烧了，有点饿了，先去外面吃个饭吧。在后面小超市整了一瓶小苏打，3块钱。现在快5点钟了，先吃个饭吧，肚子有点难烧了。吃完饭可能去剪个头发吧，头发确实也长了。整天被误会好累啊，这边好多店关了，不知道什么情况，那门锁的，看没，那个饭店也关了，好多饭店都关了，要不去那个面馆看一下。哇，这边一看也关了，什么情况。哇，刘家板面，在那里弄了一个干煸泥鳅吧，我还没怎么吃过，很少吃。踩一踩也就大概这个情况吧。老山板面，幸福就是每天和你见面。干煸泥鳅，一碗米饭。这是炸的，然后再炒的。都是吃泥鳅的，我好像以前从来没有拍过吧。跟吃鱼差不多。
回锅吃了这个，晚上又睡不着了。我看了一下，这附近有几家那个剪头发的，打算去弄一下吧。这头发确实，老是被误会，不好啊，真的，以为你是那个流浪汉。哎，反正我现在就回东莞了，去弄一下吧。越往南天气越热，再过五天吧，就能到江西了。我这个刺都扎碎了。也是该回去了。昨天住店被提醒了，洗衣服。今天又被提醒了，哎，很难搞。而且别人看你的眼神，有点怪怪的。班长好。它味道比较淡了，这个。哇，这个挺酥脆的。刚刚后面那个板面店嘛，吃了一个干煸泥鳅吧，确实之前没给他拍过，我也没吃，好像有几年没吃了。那个的话是油炸的。它不是那个炒的，它油炸之后弄那个干辣椒炒了一下，就是比较腻吧，味道的话比较寡淡，比较淡，也不辣，就是盐分感觉也少。哦，因为是油炸的，所以比较酥脆，那个骨头那个刺可以直接吃掉了，感觉还可以吧。那个干煸油泥鳅的话是38，2块钱米饭吧，一共40吧。打算去找一家那个理发店吧，把头发理一下。真的这两天老是被人误会。哇，这里居然还有一辆旅行车啊，这是。哇，这什么牌子的，搞不懂。哇，这里有个驼包都包浆了。我问了一下，这种型号的雅迪这个电动车都能卖2000多，你看这个造型吧，我感觉不值。这边有一家剪头发，就这一家吧，先擦一下。先绑个头发。对，我被误会成那个流浪汉了，别打了。没有，我就以为你在经常在外面干活，是这个意思。对，就是有点风霜嘛，在外面骑车骑久了。太尴尬。在后面剪了个头发，天黑了，回去了。剪了个锅盖头发，剪点点的，还有洗改。刚才花了25吧，洗剪吹。这里有个店面叫银座，这到底是干嘛的？我看不懂啊。有没有人看得懂的？这干嘛的？是不是现在清爽很多？刚才的话电已经充好了，用这个快充的好处就是很快，省时间嘛。准备冲个凉吧，好久没冲凉了。准备冲凉了。刚才冲凉已经结束了，把衣服换了一下。希望今天晚上能睡个好觉吧，睡不好的话明天要到下一个地方找酒店了，
今天的话我看了一下消费了179啊，消费有点高啊。就说这么多吧，今天又是难搞的一天。